朋友，小朋友，小朋友，你睡很久了呢，你睡好几个小时了，你还要睡，还在打呼呢，一直打呼是不是？该起床啊，还一直睡，你要不要吃点心？点心呢？好，起来了哈，要不要吃点心？要不要吃点心？一直睡那么久，是不是？怎么那么会睡啊？对不对？还要睡啊？小懒猪，小懒猪，是不是？要说晚安吗？